2005年，花莲徐美乡富仁村成立8个种三起集团，那部分家都有肉强，为了集团变道提出出舞台剧，嘛认为用该接触了清一色由客家女性组成的三起集团。集团地位最后上的上任系55岁，随最大的到80岁。18阿婆人烟当中，有一半是冗员，也着当蔡国的冗员童年，变成爱思想选举的重心。该团里呢，我的性命嘛体现阿婆的故事，本插到两路。一条通往未来，然后阿婆家着为强下翻成一出舞台剧。我嘛在阿嬷的生命故事里，本家着落转到60年前，家着起家到解开事态的沧桑地位。然后往前，再往后，有没有感觉到用力？哎，阿妈唔当一下紧啊，慢慢下来。不要呼吸啊，老师。好，自然呼吸，自然呼吸。为着演出舞台剧，也劝客家阿婆家头，本强逼创时当道对家头来讲。当是如奇怪的表演训练。做事哦，不要就哇，起来，把带把到，喂，呀，还在哭，不要哭了，妈妈笑，不要哭啊，我还要剥花生，明天要种花生哦。摇，乖睡觉嘿，好。妈妈要剁韭菜，唔好哭，唔好哭啊，唔好哭哦，妈妈要剁韭菜哦哈。哎呀！仲业进，民国29年上采花莲春日，阿妹共7张模样，因为家境当港区，老6间的台家机，买本因做冗员。煮细年啊，煮饭啦。煮饭啦，哦，外老台要好康个哈，都杀番薯，免当都用碗真一碗饭给外老台食，外头都是番薯，哦，凊找个，都外老台要烘要做个，又搁要搁厝内摘，又搁熟4、5摘煮个，又要去摘煮菜，哦，外老台要烘个。如果去山东摘煮菜、青煮菜、熟5条煮的，
来去啊，外头台中遐来当心医生，来当心医生因当初补去张毛做出来真诶要本人打。较紧嘞，无遐老事哈，叫你创啥物爽爽多。你爱去捡红字哦，啊你爱捡天菜有听着无？厝诶4、5只猪仔会食你闻。十几点就要转来哦。哎，靠啊！要死啊！到即马还毋转来呢。哦，我着走咧转，就往迄菜脯诶咸菜，迄落往迄落甲拍一个尻川拢袂坐伊啊，拢乌青。啊，着尾啊，我着咸蛋夹咧，搁出门，嘛直直哭，哪路哪哭，都直直想讲咱哪会安尼，咱咧想讲。无，阮遐记着一个山顶啊，一爬一个夹，迄落做钱我拿，就讲本来是直直想讲要甲跳去，讲啊，咱的命哪会安尼歹？牛哥啊，你眼睛要看他。为啊起身那个前啊言万语啊，个水。真啊，保重迄个身体啊，嘛讲上要紧啊。来啊！你带饭来啊！我做乜嘅？我过来。啊，好吗？大半分都是家境比较穷啊，还没有，就是说后来就过来这边呢，嫁到这边来就，没做什么，我们家就做农而已这样。我现在就有这个机会，这时候社区有这个机会，就感谢理事长他们的去争取。争取才有这个机会来这边做，才有这个进厂工坊来做。丁世段，民国34年上在新竹六家，阿妹系用黄寿司染爱米粉，阿爸骨头差点的什么，半岛发脸水妹。社团留在新竹听阿公带，13岁嗰年，阿公过身，阿爸到新竹落去接到水妹善堂，听阿爸骨头的抚养向下带。做了几十杂煮的，这工的你调杂煮菜啊，这一杂班那个煮菜啊，调杂班的，杂么煮菜真的要比人大到要死啊！莫啦，会痛啊！啊，会痛啊！做嘛该你多吼，大摆做嘛该多爱人吼，做很警察也使听得做嘛，那个对嘞。为什么对伊都有杂？个烦的吼，较亲路的啦，啊，都礼拜都三都往出来，就像奇怪，俺不同样啊，那料啊油叫啊，啊都安尼咩说，啊家咱53岁还做生意的嘛，啊叫做叫条款啊咧，看做嘛还做生意的那个叫啊，啊个十个三个出到个后港个派出所嘛吼，是老个警察来讲，啊所以。个警察来去讲，伊暖水本来很土暖水本来洗清洗好，啊，煮面线本来水洗饱，警察伊做你，因为穷养要被打到要死，假打到你呐，规心啊，弄用杀到种啊，台东啊阿姊讲，好好福气哦，按这个那被打你呐，啊，台北还用补欠路哦，啊，阿姊托个副官关掉，都个补欠食啊，都含菜落来，啊，记住。拿起刀啊，按床啊，踢刀啊，这个饲啊，饲得起啊，叫无用啊，饲得起。啊，就走啊，走面对啊，都天神嘢嘛，其实也是走嚟，啊，遐位就走嚟，把它走，就讲，要买要买什么嘅冇，要买什么叫我要买要买啊，
暗阵阮都爱相貌，相貌嘛就毋知，阮也了解了，啊，事实上状态就毋爱多了伊落，啊，毋爱多了伊。梦中人，孤独难离，情意难散，怪鸟该是梦的。什么？仲逢进，上财民国24年，阿妹共1211呢，起财西梅培中派田园，阿爸好到两妹去采西梅的故事，阿妹掠偏的梅的，共一届卖一届。逢进出世某一球，天24年。拄买本因做冗园。我迄阵啊，25岁、24岁一来，25岁才生啊。等囡仔出世了吼，就安尼无代无志，后壁就安尼，才放来安尼。我是讲后壁是嘛爱家安尼吼，我是讲咱论就家己论过来安尼啦，吼。看到囡仔，哦，有影迄阵啊，我嘛该找，我嘛直因该上的啊。冯进感觉做冗园虽然而做事，不过很有学习，伊真紧该开伊咧，摕菜家人之后才开始。啊，三顿爱付人食，啊付袂着人食，就搁互人骂啊。啊，茶果蛋。茶烤，咱嘛烤。以前都小孩子啊，没有什么时间好带他，一爬啦，爬那个鸡屎摕着嘛安尼食。像我哈，1年1个，连3年，哦，要怎么样带，也是地下这样爬，这样爬。我的小孩子是没有在地上。婆婆又要骂。吼，就讲老啊啦，来讲就讲画图啦，做啥物活动啦，做啥货，我就讲啊，我们以前遐可怜，70才来开始嘛好啦，我就65岁开始画图啦。要手机你咧念啥？
啊，哎，你讲以前的故事，互阮听无？哦，以前的故事嘿哦，哦，讲到以前的故事，凊彩过呢。嘛，家己爱做哦，爱做线条吼，爱开水，爱洗衫，爱扫地奶，吼。阿妈你遐可怜嘿哦。啊，哦，做哦，吃饱又爱吹萝卜，酿番薯，酿蔬菜，割草，嘛，家己爱做。啊那喽，哎，阿妹啊，叫我出来啊！自推了就有倒好无啦？有啦，啊有洗饭无？有啦。如果你哪一改，你洗凉。布袋唔会烧呢。我要改嘛，心口的字要改嘛，还是？姐姐，大家人那个水碰错，你水布袋又唔会烧。我洗唔洗得个眼目个呀？妈妈，你几时来带我点做？妈妈，我叫带我点做。姐姐，阿兰，我冇必要改，我认苦痛呢。万山万山どこ行くか私の田んぼで稲刈りよ金塊坊主カリカリ坊主牛のしょうあられか今天好其实终于听那个新声哈，谢出来了，也心里比较开心。倒爱话咯。这个啊，那有这个文化吼，通通暗时晚上比较安静。这是灵感吗？啊，灵感来的吗？啊，晚上画哈，白天不行，白天工作很多，有时候人来晚，画不起，不如晚上。这一部差不多要1个礼拜。1个礼拜。
晚上一面看电视一面画。我们舞狮，所以说我就做一对舞狮的。这些娃娃都是大家一起合作。我做狮尾就是这个，狮尾啊，狮头就是月美，陈月美狮头啊，这个是张月英。才到阿婆家都有参加全世界二礼比赛，本来深深感觉到，客家父母健康、忍耐、善忘界信命认识。咱只看到家到界通验，必参界精彩。同时，未参加家到道路内费风的竞赛，虽然舞台上的戏落幕嘞，不过。也肯阿婆在真实人生当中，继续散发出家到界奖，就像一只只中奖嘅踊跃的，比赛灿烂嘅天空。